先给你们这里说个好消息，好吧？就是我和龙某的 CP 到达了2级，好吧？他送给了我一个璀璨之光。直接进入正题。这边我们的身份是恶魔，好吧？之后呢？咱们要招寡一位合适的随从，好吧？龙梦哥哥，你愿意变成我的随从吗 ？OK 呀，你现在也是成功的变成了我的随从，好吧 ？OK 啊，这边卡其色也是去世了，好吧？之后呢？蓝色被车撞死了，好吧 ？OK 啊，这边直接来到未来城，好吧？哟呵，这不是橙色吗？你给我视频点赞加关注了吗？谁给你这个 monkey 点赞加关注呀？格局小啦！你特么不给是不是？对，我不给怎么的？直接给我坐下好吧？之后呢，咱们也是在管道里躲一躲好吧？之后呢，金色直接卡会议。之后呢，这个青色说，他是猎人，直接执法了棕色，好吧？之后呢，两败俱伤，恶魔胜利，好吧？